林州城里姑娘千千万，但是我们沈姑娘，那可是十户七十的沈。原来是当朝首富啊！未出阁之前装得好一点，即便舞刀弄枪的，也得等到你婚事定了再说。芊芊呐，体重不足，年龄不符。在下宋希远。妙妙，相貌不入法眼的，请出去吧。这都散了吧，散了吧。哎，回来，你给我留两个啊！你要干什么？你别忘了啊！你也是一屁股桃花债，咱俩臭味相投，岂不是帮整个林州城出汗？深夜幽会虽不服从礼法，但会有一般情趣。哟，妙妙果然喜欢这种滋味的感觉。宋公子，你们不累吗？不累。你们两个人闹够了没有啊？这故事呢，才刚开始。阿看，红鬼的心动，瞬移婚嫁，千里姻缘。这是一线天，这不是你最喜欢看的戏吗？我使劲打起来。小姐，你碰谁呀？若你们再纠缠不休，这世间你俩就能解决了，我可没见过你。